这就是你家啊？昊天回来了，昊天，我来了。哟，是昊天啊，你可回来了。吴兰，李叔。李叔你好。请进。走。哇，这个是你家啊，好大啊。哎，这个是什么？这是爷爷的古董，我不感兴趣。It's maybe from London。古董啊！这么多的画啊！这是我们家后院。这就是我爷爷，快叫爷爷啊！小声一点。他听不见的。他听不见啊？是啊，你看他耳朵上塞着耳机，每次我回来，他都把耳朵塞上，听着耳机，不理我。小不点，好久不见，今天放假回来了。哎，帽子留下，帽子留下。知道吗？爷爷肯跟你吃饭，就说明有戏了。有戏了？这太阳从西边出来了，就说明爷爷啊肯定会接受你。那今天我们要做一顿好的西餐给爷爷吃，成不成可就看你了啊。做西餐啊？爷爷最爱吃西餐了。可是做菜我会，做西餐我可不太会啊。那打鸡蛋你会？我会啊。去打鸡蛋。打鸡蛋太容易了。给我一个盘子。以前啊，我在家里经常做菜的。我做的菜看起来卖相不怎么样，但是特别好吃。最拿手的就是红烧茄子。红烧茄子，今天可是西餐啊。刀工不错啊。我来。
哎呀，没想到啊，你们这个孩子还能做出我喜欢吃的东西。哎，空姐，你吃啊，动手动手。好好好。哎，我教你，啊，左手拿叉子，右手拿刀，哎，这样。当年呐，他妈妈就是我这样，手把手的教他的。吃来，吃啊！吃。哈喽，您的客人来了。爷爷，小码头，请坐。哎，谢谢叔叔。怎么样？我来给你介绍一下啊，他叫。小毛头 ，Hello。8月26号在9号 Club， 冒名顶替昊天和张公家的小姐相约，是你吧？Ha ha ha ha.